华人杂志的新朋老友，大家好，我是马平，华人杂志的发行人和总编。欢迎您收看与华人封面人物有约云上访谈节目。华人杂志2001年创刊于圣地亚哥。20年来，我们每个月都向读者介绍一位杰出华人或者一个优秀的团体，用文字的方式记录下他们的奋斗经历和成功故事。现在我们又通过网络用视频的方式来分享他们的故事，希望您喜欢。与封面人物有约云上访谈节目是我们华人杂志创刊20年系列的纪念活动之一，这个节目也得到了圣地亚哥州立大学中华文化中心的大力支持，在此感谢中心的主席刘丽荣教授和中心的朋友们，谢谢你们。今天我们邀请的嘉宾是刑事鉴识专家李昌钰博士，他是我们杂志2005年3月和2019年3月的封面人物。李博士1938年11月出生于江苏如皋，1943年随母亲到台湾，1957年以优异成绩考入中央警官学校，1965年来美国纽约半工半读，1972年考入纽约大学攻读生物化学，1974年获硕士学位，次年获博士学位，1979年担任康州警方的鉴识科学实验室主任，1980年到2000年担任康州公安厅长，推动社区警政成为全美国的典范，1987年出任康州警政厅厅长，成为美国警界职位最高的亚裔人士。1998年，李博士荣获美国科学和工程学会的终生成就奖。李博士进入警界40多年来，在美国和世界20多个国家先后参与调查了8000多起重大刑事案件，包括康州碎木机谋杀案、体育明星辛普森妻子被杀案、肯尼迪总统外甥的强奸案、克林顿总统风流案、911遇难者身份认定等举世瞩目的知名案件。由他侦办的许多刑事案件已经成为国际法庭、科学和警界警校的教学范例。他被授予30多个荣誉博士头衔，被称为世界神探、当代的福尔摩斯。今天我们很荣幸地邀请到李博士的夫人蒋霞平女士来近距离的与李博士对话。霞平本人是成功的企业家和作家，正着手撰写李博士的传记及策划李博士在国内的大型博物馆。霞平您请。李博士你好。你好。今天我代表华人杂志封面对你进行一次特别的采访。特别的采访。对，因为疫情的关系不能跟大家面对面，就是通过云端来进行这次的节目。我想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迄今为止大家都知道你进入警界已经是40多年啊，进入警界是60多年。那么你最出色的也是你享誉全球的一个进入刑侦这一行一共有多少年了？大概45、6年了。我一生工作了64年，这些工作呢可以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就是从事警察，从基层的员警一直做到巡官，在台北市警察局变成台湾那时候最年轻的警长之一。在1965年我就到美国求学深造，所以那一段时间就是做了很多研究 research， 从基本的化学到最先进的 DNA protein biosynthesis。 然后到了1975年我就进入美国的刑侦鉴识的工作，创立了纽黑文大学第一个刑侦鉴识
科学中心成立了一个系，从学士到硕士，然后呢，在1978年就担任抗周周总的建设总顾问，到了1978年秋天到那时候州长，州长他叫 Grasso， 是个女州长，就请我担任第一任康州首席鉴定专家，那一做就做了好几十年，然后到了1998年，当时的州长，是共和党，是他的名字叫 Roland， 请我担任这个康州的警察总监，这创下了美国历史200年来第一个华人担任美国高级警政厅的主管，这也是在美国警政华人最高的一个职位，是吧？是警政史，因为美国是一个制度，它的警政制度跟中国不同，我们国家中国是一个中央制度，从地方到中央一个系统的一条边，直线的啊，直线的。美国是个联邦制度，各个州有各个州的，它是50个州，每个州都有州警，但是美国只有49个州有州警，其中一个州夏威夷它没有州警。然后美国中央很多的我们国人误会了，说联邦调查局就是美国最高的执法机关，并不是，它只是一个联邦政府的调查机关，它没有警察权，所以联邦没有警察，联邦只有调查员，它有一共36个调查机关，好像中情局啦、 FBI 啦、 ATF 啦、 DEA 啦，连邮政局也有个调查机关， Immigration 调查的机关，所以州警察的制度最高就是州警， Uniform Police 就是制服警察，最高就是到州警，所以一共只有美国只有49个警政厅长，警政厅长啊，州有警政厅长，对，所以我很幸运就是担任了两任的警政厅长，但是两人之后还是很怀念我的见识工作，所以在2000年之后就跟州长达成一个协议，就做荣誉厅长，主管刑侦工作，所以我一生就是很幸运，那能够在我的工作上取得一些成就，同时也取得一些乐趣，所以很多人说我的工作就是我的生命，生命也是我的信仰，也是我的娱乐。有不少朋友都说，别人吃饭是为别人活着是为了吃饭，您吃饭是为了活着，为了活着以后更好的工作。我吃饭吃得很快，很快，大家都知道，我也亲身的体会到。当我还刚开始拿起碗筷的时候，他的饭已经吃完了。同时我吃的非常简单，非常简单，你应该知道的，一个菜不必说浪费太多的时间，10多道菜，但是偶尔我们中国的传统节日，我们也尽量就是跟朋友啊跟家人团聚，慢慢欣赏，但是一般的时候我觉得能够节省时间，节省一些金钱，吃得比较简单健康就可以了。这个我深有体会，在博士身边生活的这几年当中，就感受到其实他把很多的时间娱乐休息，甚至在旅途当中所有的时间都用于工作，所以他的生命应该说厚度长度宽度都异于常人，
其实找了个深度哦，还有深度，你的生命弧度是最圆的，所以这么说来呢，应该说他把很多的精力都用于了他的工作。当凌晨大家还在熟睡的时候，他的书桌前的灯光已经亮了几个小时，他的这个睡眠时间很特别，两三个小时，起来工作两三个小时，再睡两三个小时，所以大概也就是四五个小时的睡眠，其他的时间都在工作。所以我非常的有感触，所谓的成功就是把别人用于做一切一切其他事情的时间都用于工作了。我这样解释对的吧？是对的。其实不是我先开始的，历史上都有很多人成功的人都不简单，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天下没有白吃的掉下来的午餐。大家都知道您参与了全世界很多国家近8000件案件的调查，那么几乎所有的这个记者都会问一个问题，就是您记忆最深的，你觉得最快的是哪一个案件？但是我今天想提一个很特别的问题，在这些案件当中，有没有你一直觉得到现在都还觉得遗憾的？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这个问题也很难答的问题。我一生参与了8000多宗案件调查，但是不像电影里边或者电视节目里边说我一个人破案，破任何的案件是一个团队，是一个整体，需要很多人一起工作跟努力。我很幸运参与了8000多件，大概有600多个警政机关、司法机关，我跟他们合作过。对每个被害人的家庭来说，他们都是那一件他们最亲爱的人的不幸是他们觉得最重要的案件。对每个侦查员来说，他经手的那件案件在他生命里边也是最重要的案件。我们做刑侦鉴识的工作只是辅助的工作，所以任何一个案件我都要有全心全力认真去做，能够帮助他们的。当然在美国很多人认为 O.J. Simpson 那件案件是最大的，大概七八十本书，甚至都拍成了电影，10多个电影。你好像说用现在的新的语言，因为那时候1998年的时候还没有 WeChat 啊，没有这些 LinkedIn 啊，这些 Facebook social media。假如这个案件发生在今天，那不得了了，大概300亿的人 hit， 就每天会刷屏，刷屏，刷屏。因为这个案件每个人都有意见，80%的白人认为他有罪，80%的黑人认为他绝对没有罪。我在1965年到美国来的时候 ，O.J. Simpson 那是最红的，如日中天。对，他的美式桌球创下了记录，但是我根本不知道他是谁。第一个没有时间看电视桌球，第二个没钱买电视，第三个每天要工作16到18个小时。才能养活家庭付学费。所以这个案件发生之后，很多人说欧姐我根本不知道是谁。其实我代表了
很多在美国的华人，一种生活的状态其实就是这样，也代表了很多一些到美国来创业来求学的其他种族的人。很多人不了解我们的辛苦，等到我们稍有成就，每个人都认为我们是美国造就的。其实你假如是给了最好的环境，自己不努力或是没有用，所以要努力。你就不看电视，不看电视 OJ Simpson 是谁就不知道。所以这个很奇怪的，在开审的时候，那时候这个检察官法官问我，我说我真的不知道，后院小姐跟我毫无关系。所以这个案件是真正是我一生最大的案件吗？并没有。 Kennedy 被刺1963年11月22号到现在还是一个谜案。 Is Lee Oswald the Lonely Assassin 一个人干的呢，还是一个是政治的谋杀团集团？当时美国国会成立一个专案小组，请我做首席鉴定专家，我也花了很多时间学了很多东西。每一个案件都有遗憾的地方，遗憾的地方。你好像刚才我整理这个知识可危险，那时候万人冲，上千万的人，无辜的人死了，被集体谋杀，埋在万人冢里。那些人对我来说，他的生命跟 O.J. Simpson 跟 Kennedy 一样的宝贵。那些人的声音没有人听到，所以要感谢你最近出了一本书，给当时我们去调查那艰辛的情形，以艺术的 friction 的方式表达出来。我们也是冒着生命的危险，在地雷阵里面，在敌人炮火里面，但是这些有谁知道？那不重要，不是别人认为重要的案件就是重要，我们自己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本分。我们尽了最大的努力之后，不管报纸怎么讲，别人怎么批评，网站怎么造谣传谣，这些都不重要。我们是为不能讲话的人讲，我们是为无辜的人讲话，这是我们职业里面最重要的信条。听你说的这么多，我非常有感慨，尤其是说到，其实每个案件都有遗憾，因为对每个人来说，对每个家庭来说，每个人的生命都是最重要的。说到这个克罗地亚这个万人冢的事情，我得稍微说一两句，因为最近我们2019年12月份在台湾举行了新闻发布会，新书发布会，就出版了《克罗地亚枪声》这部作品呢，是由我来创作的，这也是我来到博士身边以后做的最大的一次、最艰难的一次工作。因为在这一次的这个小说的创作，当然它是以真实的人物、事件、时间、地点为原型的，那段时间的日日夜夜，我看了大量的照片，非常感谢当时留下了非常真实的这个历史照片。然后当我翻着翻着这一页照片的时候，似乎我也跟随着这个团队
到了克罗地亚的万人冢。所以当这个作品出来的时候，很多就是了解那段历史的都给我留言说非常感谢我把一段真实的历史，种族屠杀的历史再现。其实要今天要说的是，我首先应该感谢我的先生，因为他不仅仅是去了那个地方，不仅仅参与了这个工作，最关键一点，他以科学的态度、科学的方法，真实的把一些冤枉的灵魂全都让他们昭雪。所以这本书最近我们正在准备做这个把它朗读出来。所以我有一点要嗯，你讲得非常好，但是有一点我要稍微矫正一下，这是一个战争，并不是真正的说是完全种族屠杀啦，或者这些，这是很多人权组织不应该加的一个词，只是一个不幸的战争，这些人民被卷入了。对，就是这场屠杀是在一场战争当中进行的，不是一种特别，就是为了去消灭一个消灭一个种族，它是一个战争里面的一个行为。嗯、对这一点，你看在这些问题上，我觉得博士永远都是立场非常的鲜明，而且他的叙述大家也听到了，刚才对时间、地点、人物几乎是信手拈来，就证明他对这些非常的深刻，也非常的用心。因为其实我知道，一直到现在为止，一次一次的退休，实际上都没有离开他的工作岗位，包括最近发生在耶鲁大学外面的这个蒋凯文的这个案件，也是从一开始他就非常的关注，而且也立刻给出了他自己的意见。当然这个案件最后怎么说我们今天不说，我还是想再问一句，就是在我看来你几乎没有停止过，几乎每天电脑打开都是很多很多人的求救信，很多很多人的希望你能够为他们蒙冤昭雪，能不能介绍一两件？你刚才讲退休，我首先要问你，退休的定义是什么？是，对一般人来说，退休的定义就是离开了工作岗位就叫退休了。那么，离开工作岗位，对于他来说，他永远不会离开工作岗位，形式上好像是退休了，实际上他永远不会退休。照你的定义，工作岗位我是退休了五次，我离开了纽约大学，我离开了康州实验室，我离开了康州警政厅厅长的位置，我离开了这个叫做 Chief Emeritus 荣誉厅长荣誉厅长的位置，我最近就是去年离开了 New Haven 大学的行政职务，所以五次离开岗位可以是退休，但是工作跟岗位是两回事情。我们做工作，不管哪一个工作，为祖国工作，为家乡人民工作，为我的见识科学领域工作，为年轻的孩子他们的教育工作，这是工作。岗位，主任啊，厅长啊，教授啊，院长啊，那是职务，说我是退休，我对职务不重要，我一生给金钱跟职务跟名誉看得非常淡白淡薄。但是工作，一个人一生叫不断不停的工作，不能说退休工作，你退休了不做工作了，那你做什么呢？打打牌，跳跳广场舞，那也很好啊，那也是工作啊。你不能说那个，当然是娱乐。我的工作就是给我所学的
能够运用到，能够去协助人了。希望我走的时候，这个世界比我来的时候好一点。希望我走的时候，给我一些所学的传授给世界各国的学生，给我所学的替一些家庭、一些不幸的人、被害者带回一点温暖，也给那些无辜的人给他一个新生的机会，就是让这个世界的美好由你的工作来实现一部分。 是大家的工作，大家的工作，但有你的工作，我是其中一部分。所以刚才说的，你最近有没有给大家介绍一下你最近？最近每天都有案件，嗯，像昨天有一位女士到韩国去整容死了，嗯，香港的那个，对她的父母、她的家庭到底是怎么样的？不只能说意外死亡了，总要有个交代。第二个就是希望从这个案件，他以后不要再发生同样的，他的手术啊、麻醉啊能够进一步的改善。所以我们的工作不只是为着家庭个人，也为着未来的社会。你好像昨天一个案件，在加州的警察杀人，一个越南华裔跟邻居吵架，因为当中有个篱笆，篱笆的位置吵架，邻居就叫了警察。这个制服警员到了，他说他看到那亚裔手上拿把刀，到底是怎么样我们都不知道，因为他当时没有 body cam， 没有给这个摄像机，所以我们不知道到底距离多远，连开了几枪就杀死了他。是警察执法过当，还是像警察说的正当防卫？所以我们见识工作是一个不讨好的工作。我们假如说警察对，那被害者的家庭一定说你是跟警察同路人。假如我们说被害人对警察错了，警察会说你也是个中国人。而且换更有人会批评你做警察出身为什么不帮警察，也有很多人说你是不是为了拿顾问费去，也有人会说你是不是因为要拿头条新闻。批评人很容易，假如我们天天看这些网站批评，那你不要活了。只要我们做的公正到底怎么样，那怎么知道呢？因为没有录音，但是我们可以算你打枪火药弹与物的距离，然后我们要看它的 trajectory， 就是弹道的方向跟角度，然后看它倒地，然后看它的血液血迹分析。所以这些是一个整个科学的办案的程序，也就是经常不是这个人说这个，那个人说那个，现场重现的一个一种方法。我们都知道，就是您在所有的演讲、所有的书籍当中都说到，你这一生最崇拜的、对你影响最大的，就是我称为
老夫人，就您的母亲，就是我妈妈最尊敬的人，影响最大，最影响最大的人，也是教我的人，我的老师，也是养我的人，所以我是一个很幸运的，有个好妈妈。我妈妈很年轻的时候开始守寡，我没有父亲，大概九岁十岁的时候就没有父亲，但是我们没有放弃，就是因为我妈妈的精神，这也是我们中国人的精神。她很刻苦耐劳，到今天我还是很刻苦耐劳。嗯，我深有体会。我省下来的钱跟我妈妈一样帮助别人，自己不必浪费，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美德。很多中国的古书经典都教导我们这些，所以我觉得很重要的，社会在进步，我们要学新的知识，新的科技，但是我们中华民族这传统的美德要继续传承下去。其实很多人都很关心，不管怎么说，自然的规律，我们生命总有一天要老去，总有一天虽然不能全部的放弃工作，也会逐步的会有一点点时间去，大家都在很好奇说神探未来退休的生活是个什么样的生活。其实这一点我要给大家先介绍一下，最了不起的地方在哪里呢？就他每天都是在与死亡、冤案、谋杀甚至屠杀打交道，但是博士的这种生活的这个情调、情怀、浪漫一点儿不少于我们正常的充满对生活充满了感情的人。所以不是有的时候会唱一首歌，甚至他会书写，他有的时候还会想到年轻的时候那个口琴，还会一边吹口琴一边打拍子。所以在这段的这个共同生活的时间里面，我深深的领会到一句话，就是其实李博士绝对不是一个冷冰冰的人，他对生活的热情热爱，正因为他对生命有一份热爱，有这份真情，所以他才对那些冤案、那些驱使的人那么的负责，那么的执着。很神奇的一点，他既可以当公诉方的这个叫什么人，专家证人，也可以当被起诉人的专家证人。这点说明了什么呢？就是他的公正。我的证词都是这样，法院的法官指定，好像英国一个很大的案件，法官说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你来说理。他说我要找一个人，就全世界最能相信的人告诉我。这点非常了不得，我来了以后很多朋友都非常很好奇的就问的最多的一个问题，就是他到底做的公正不公正。那我就会用这句话来跟大家说，双方都请他作为叫专家证人，就这点来看大家都信服他，就证明他的在这方面的绝对是不仅仅是大家意义上的权威，也是真正的公正。但是那个不重要，嗯哼，每个人都有意见的，你再做的再公正都有人批评你，但是你说佛祖也有都有人批评，你说上帝耶稣也有人批评，所以不必说人家怎么说，我们一生
一个宗旨，信义诚信。我意思就是能够公正讲信义，别人讲什么不是很重要。这份豁达不是说一两年三五年写两本书经历几件事情就能有的，这份豁达正是他生命当中的沉淀自然而然的一种表，就刚才说的，我不在乎别人说什么，不仅仅是问心无愧，也能够面对一片青天。我想最后大家还会有一个最了不起的问题，就是我要做什么。不是我那个问题呢，你刚才问了一下对，没有全部那个没有讲完的。嗯，对，我说工作，这工作是什么？工作我喜欢烧菜，这也是工作。我们两个种一点小院子，看那个上海小白菜长出来那高兴的样子，那个也是娱乐，也是工作。更重要的，我在美国有个中心，现在交香如膏，这如膏的各级领导和所有的如膏的同胞们建立了一个是第一期的博物馆。现在有第一期的博物馆已经有几十万人，世界各国的人，外国人到中国都要到如皋。因为当时我有个构想理想，给如皋带到世界，给世界带到如皋。做到了，我们做到了，我们二期工程马上开始了。我给我一生所有心血的接近，所有的案件的档案，世界各国元首给我的勋章奖状，我的收藏跟我很多好朋友的收藏通通会放在行政博物馆。我也希望大家有机会带着孩子们去看看。这算不算是你的工作的一种延续？这也是工作的延续。对，我觉得这是工作的延续。所以你最后要问的那一句话，我一生就是死不可能变可能。当时在美国建这个中心的时候，很多人说不可能。当时我要给周景改革的时候，很多人不可能。当时要用800 MHz radio system， 因为以前警察通讯就是600个 MHz 的，到了高山后面就不能通信了，因为那时候还没有卫星，要变成 800 MHz， 人家说不可能，我们都早造成了。现在如皋高的博物馆，当时很多人说不可能的，现在在江苏省中央如皋，大家都觉得这是一个值得，很值得的，是不可能变成可能的典型例子。所以带着孩子们去看会激励他们，老人们去参观的时候会给他们一种鼓舞。不管你年纪多大，你生命还没有结束，你还可以对国家对社会做一些贡献。对年轻人当然我希望一点启发，除了赚钱，除了有名，也要对国家社会人类多做点贡献。所以你要问的那一句话就是要死不可能变成可能。还有一句就是刚才说的，就是始终有人追寻一句话，就是你能不能把你的人生哲学用一句非常简单的话概括出来，就是把就死不可能变可能，不可能变成可能。英文每个人都知道，都知道 make the impossible possible。 我到美国英文都不会讲，我是念警察的，在台湾怎么会拿到生化博士，而且跟诺贝尔奖金的老师学习，然后还发表很多论文，怎么会变成美国的第一个鉴定中心的主任，一个中国人？
那时候的这个圈子里边通通是白人。我进去了以后进了很多力量，现在有很多世界各种族的人，也很多女生做建设工作。因为一个工作的领域大家都要平等，不能说这是只有白男人可以做。等到做了厅长，当然设了个例子，我当时跟所有的警察讲话的时候，我说希望我不是第一，我是第一个，但希望我不是最后一个，希望有很多的华人能够继续做局长做厅长。豁达的精神，这种高境界的思想，我想今天我们这个采访应该是把很多的不可能变成了，因为有很多的事情别人是看不见的，别人总以为做给世界看的不是他的原来的样子，其实我看到的就是他原来的样子。非常有幸参与了如皋博物馆二期这个工程的准备工作，我们一起包了200多件博士的收藏，包括他刚才说的200多箱，每个箱子里面2万多件的东西。有一段时间我的10个指尖突然发现都破皮了，但是呢这份工作非常的荣幸，这份工作也让我学到了很多的东西。我有一个计划，就是写一写博士的这个自传。本来呢有一个题目叫世界因我而不同，但是呢这句话呢可能在这之前呢有人用过了，但是通过今天的采访，我突然觉得这句话对他非常的合适。我想书名暂定为世界因他而不同。谢谢大家。谢谢。